天去的是巴朗山攀岩。哦，攀岩是这样子的呀。哇哇，很陡哎。这种是最难爬的。小心小心，那个石头都快倒下去。马军有点高反严重。我有居高症。都要往上面看。哎呦！哎呦！送你一朵小花，衷心感谢你。这个肯定是我们分开之后我最开心的一天。哇！哎呦！大头宝今天特别的大头宝。你好了是吧？你好，你开始嘚瑟是吗？你对这个山有敬畏心吗？他那话跟我平时说他挺像的，我其实感受到被爱。送给你了，是，谢谢你。爱不爱我？我有点油腻了呢。吃饭吃饭。人是生来就是很孤独的。我刚到我爸妈身边，他们就离婚了。这后妈带了一个大我9岁的儿子。他。哇塞！哇哇！哇塞！哇！我特别生气。哇！哎，苏日丁，真的，你听我讲完，这个跟我们俩的爱情有什么关系呢？啊？那你不应该是心疼他吗？那为什么不心疼我呢？什么玩意儿？他在说什么呀？你觉得我在卖惨？你觉得我在演戏？你觉得我在给他们看？是吗？无解，苏世斌，真的不是无解。好心疼苏苏，我太认真的嘞，这个眼神是。